然后我们共同来开启到这个，这是我们整个现场所有麻六记的粉丝朋友们，包括说兰姐的粉丝，都是来到了我们的这个直播现场。当然呢，如果说大家也是在上海的话呢，稍微也可以来到我们的这个上下来去我们的现场，来去感受我们愉快的氛围。对的，店铺一点都不小，一会儿带大家参观一下里面。哎呦，对，今天呢一共是有马六记的团队，包括说蓝姐的团队的两个账号，一共是三个我们的账号，同时给到大家去进行到全程的转播和直播。嗯，美女稍微辛苦一下啊，蹲一点，蹲一点啊，谢谢啊。啊，对，蓝姐来了，蓝姐给大家来开启到我们这个上下城的时刻。嗯，我跟你讲，好多人喜欢曼姐，曼姐刚刚说到了一束花来了。蓝姐来了，对的，对的，对的啊。蓝姐，好好好。来，家具，家具。那个你们稍微蹲一点点啊，谢谢。哎，前面的美女，大家稍微蹲一点，好吧？稍微蹲一点。对，蹲一下。前面的美女，大家稍微蹲一点，好吧？稍微蹲一点。欢迎大家！感谢各位为麻六记而来参加麻六记现代舞表演节目，那个电影开幕仪式。欢迎大家！俏江南集团创始人、麻六记创始人张兰女士为我们致开幕仪式。下面有请俏江南集团创始人、麻六记创始人张兰女士为我们致开幕仪式。是杨洋、小飞、李杰。大家记得跟蓝姐的账号点下关注，朋友们。代言人啊，我免费给麻六记在做过代言。我做俏江南做了22年，俏江南做了42岁，快俏江南42岁，今年的快俏江南了，今年的备战陪跑宝宝20年。我希望呢，我。